我可能顶不下去了。前天从广西开车出来内蒙古这边自驾游，开了2天2夜，2600公里。现在到了内蒙古了，这边实在太冷了。今年看到好多自驾游的那个旅行达人来内蒙古，我也跟风，我也过来了。到这边实在是太冷了，给你们看一下，现在是零下23度啊，锡林郭勒盟是凌晨的1点46分。我是8点半我就停车睡觉了，在这个国道旁边的一个服务区睡觉。到现在已经5个小时过去了，我就是睡不着，太冷了。我呼吸就这么用力一呼吸，然后那个冷气到肺里面就想咳，然后我今晚咳了一晚上，到现在稍微缓了一点点，然后就跟大家交代一下，我怕我顶不住了，真的太冷了。你看我的哈气全是雾水，然后你们看一下这个汽车的那个挡风玻璃啊，你们看我抠出来，汽车的挡风玻璃，这是侧面的，然后这边是后面的。我看抠了一下，后面的更厚，这边比这边厚多了。看闪闪发光的，我刚才抠了一下，然后这边也是特别的特别冷啊。然后最主要是咳，一吸气进去到肚子里面，感觉一股凉凉的，到肚子里面就想咳，就想吐。不知道是我身体的毛病，还是说到冷的地方才会这样子啊。特别冷，而且风特别大。然后今天晚上睡了好几个小时就没睡着。看我的睡袋，这个也挺厚的一个羽绒睡袋啊，然后加上一个被子，这个被子有点怎么说呢，有点不保暖啊。然后盖起来没感觉，我还开了电热毯啊，我还买了个电热毯过来，哎，我开一下，还开了个电热毯，那没什么用啊。我就是睡不着啊，兄弟们，我终于熬过来了。我以为昨天晚上我一觉起不来了啊，昨天晚上真的太冷了，零下26度，熬到了3点多才睡着，特别冷。然后现在已经是看一下上午的11点23分了。然后这个车的玻璃还都是冰，还没有化啊。这一面的玻璃呢被太阳晒化了，然后给他们看一下后面的这个玻璃。看到没？后面的玻璃还是这么厚，看到吧？然后侧面的也是一样，大家看侧面也是一样，外面有一个大货车在一个服务区停着啊。然后你们看一下这个冰，长了冰毛啊，特别冷啊。然后大家看一下这个副驾驶的玻璃也是没有化，然后这边也是长了冰毛。然后前面也是一样的啊，这边的话开始化了啊，外面的风特别大，大家看一下，哦哟，那个旗都飘起来了。然后这边也开始化了一点了啊。昨晚上我就这么睡的，我靠，这么小的一个小轿车，我在里面过了1夜，然后而且还是零下26度啊。然后给你们看一下外面的风车，看到没？挺好看吧？外面的风车在转啊，地上你看那雪特别多。然后现在已经到了内蒙古的锡林郭勒盟了啊，锡林郭勒盟。然后呢，我接下来啊，兄弟们，接下来的话，我就会沿着祖国的边境线，就是内蒙古的边境线一直走到中国最冷的地方，就是内蒙古的根河。据说那里最冷的温度能达到零下58度啊。什么概念呢？就是在外面上个厕所都要带棍的那一种，不然都结冰了，特别冷的那个地方。今年啊，还有1个多月过年的话，年底我就在内蒙古这边自驾游了啊，开着我这台车自驾游，然后露营睡觉也是在车里面睡觉，然后做饭的话，我会在我这个副驾驶这里安一个厨房，在副驾驶这里做饭，然后睡觉的话，我就是还是一样啊，脚伸到后备箱。后备箱的凳子抠倒了，然后脚伸进去，然后呢，有睡袋，有被子，就在这里生活了。今年下半年就在这里挑战，看能不能挑战成功啊！好了，我就要起床了，给我点个赞，点个关注，接下来带你们去自驾游内蒙古。